other words here. 好了，我们看所有单词跟出来一起在此核对一下。木安 butcher 我们说的买肉的，或者我们说就是屠夫都可以，卖肉的人都可以。OK， butcher， 记住今天非常重要的一个小的短语，也是今天四十九课的标题，在肉店怎么表达 ？At the butchers， 记住我们在英文当中想表达某个地点的时候，有一种加法非常重要，就是用 at 加上 the， 再加上这个职业。后方加上 PS 即可表达这个地点。你比如说 butcher 是表示屠夫卖肉的人，那我们在这个屠夫卖肉的人后面加了个 PS， 再说上 at the 就表示变成在肉店了。所以你可别翻译成说在屠夫身上啊，所以这个 at the butcher 在肉店。啊 next one chicken 是我们说的鸡肉， either 是我们说也，我们当括号注解了。记住这个词专门应用于否定句，千万别把它全部用成 to 啊。Either an excellent husband， 这个比较简单了，丈夫 lamb 羔羊肉 meat 所有肉的统称。 Last one means 我们说的肉馅儿这个词，大家都要记住啊，因为我们北方人爱包饺子，里面用的都是这个 means 吧。好 ，all the words once more， butcher， butcher， at the butchers， chicken， chicken， either， either， husband， husband， lamb。记住是B 不发音，千万不要读成 lamb， 你怎么把肉读成 lamb 了，对不对？好，这个词再来一遍 lamb， lamb， meat， meat， means， means。 OK， next page。 好，那么这个词是我们中国人其实并不多吃的，这个是西餐当中必不可少的牛排。好，这个注意发音 steak， 千万不要读成 steak， steak， ache， steak。Tell， 注意这个双 L 呢，要舌头卷一下。Tell， tell， truth， truth， 最后咬舌。Truth， 好了，这是我们一个完整句。To tell you the truth， 说实话，老实说，跟你说心里话的意思。所以这个小短语非常重要。放一句首，用逗号隔开，这个用法千万记住了。To tell you the truth， 好 ，truth， 实话或者是实情、真相的意思。T-R-U-T-H truth。 Listen， bean 就是什么豆角， cabbage 卷心菜， grape 葡萄不说了， lettuce 我们说的生菜。好，这些单词跟出来再来读一遍。 Number one， steak， steak， tell， tell， truth， truth， to tell you the truth or to tell the truth， bean， bean，cabbage， cabbage， remember C-A-B-B-A-G-E， cabbage， grape， grape， last one lettuce， remember L-E-T-T-U-C-E， lettuce。 last page， pea 我们说的一种豆子， pea， peach 桃子， pear 记住它的发音， air， pear， potato， last one tomato。 OK， all togetherPea, pea, peach, peach, pear, pear, potato, potato. Last one, tomato, tomato. 标读成 tomato. OK, tomato. OK, that's it. That's all about the vocabulary. 好了 let's read the words as quickly as we can. 好了快速读出 number one, meat, chicken. 把吃的 meat 给我腾一道，读得比我还快啊 ，Go.Hotel， 看谁读得比我快哦。Bean， butcher， 快速快速。Peach， tomato， grape， husband， means， lettuce。Either E-I-T-H-E-R， 注意这个 T-H， Either 咬舌哦。 Lamb， 哎，不要发出 budding 啊。 Lamb， Steak， Steak， Truth， Cabbage， Cabbage， PeaPear, pear, pear,
potato. Lamb again. Potato faster, quite, quite, quite. Pear, cabbage, choose, steak, eater, lettuce, mince, aspen, grape, tomato, peach, butcher, bean, pill,Chicken, butter, meat. Okay, that's it. 好了，我们单词就过这么多了。那么大家在课下的时候也跟楚然一样，快速把单词这个读音讲过关。Last part 就是我们的 grammar。那么今天49课到50课要给大家讲哪些语法呢？其实刚刚我们在课上里边已经穿了几个小语法，但今天本课里的重点语法是哪个呢 ？Let's take it. 我们来看一下第一部分。The queen will give some tries. The queen asked the lion, "Hey, do you like meat or fruits?"Do you think the lion likes meat or fish? 大家觉得狮子会喜欢什么呀 ？Of course, lions are meat eater. 他们也是食肉动物啦。Of course, I like meat. Yeah. So he likes meat, but he doesn't like fruits. 所以答案出来了，他呢喜欢吃肉，他不喜欢吃水果。Let's ask the rabbit. Hey, rabbit, do you like carrots or chicken? Of course, I like carrots. Yep. So we say she likes carrots.But she doesn't like chicken. Okay, 好了，所以再往下出来问那个问题 ，Do you like burgers or petrol? 那么问大宽了，哎，大宽，你爱吃汉堡啊，还是喜欢 petrol 汽油啊 ？Of course, I like petrol because I'm a robot. 我是机器人呐，我怎么能吃东西呢？好了，所以综上所述，我们问了第一问题当中，其实今天的小语法就是咱们本课当中的第一句话了吧 ？Do you like chicken or beef?其实这个问题非常好翻译，就是哎，请问你是喜欢鸡肉呢，或者牛肉呢，或者说还是牛肉呢？所以在这个当中，我们给出了回答的人有两个选择，一个是 A， 一个是 B。那中间用了一个小字来读一下 or， 那么这个就是我们著名的选择。那后面加了个问号，所以被称之为了选择疑问句。那今天跟楚帅一起来看一下选择疑问句到底什么意思？其实就是提出两种或者两种以上。让别人来选择的这样的一个问句被称之为了选择疑问句。好了，各位5秒钟快速看一下这个定义。那么在选择疑问句当中，我们看一下 A 还是 B 呢？那你可选了，所以在这个情况当中它的类别就会有两种啦。第一类别是我们今儿课上里面出现的 Do you like coffee or juice? Do you like apples or pears? 那这个句型我们发现是由 do 来引导的，其实 do 引导的这种句子呀叫做什么句呢？一般疑问句。所以像这种呢被称之为了一般选择疑问句。还有一种大家发现它的开头是 when 或者是 how。 Hey, when will you go to Shanghai? Today or tomorrow? How do you go to school every day? By car or by bus? 大家发现它的开头当中没有 do 或 does 这种助动词，而是由 when 或者是 how 这种 w 或 h 开头的。不知道各位同学有没有学过像这种以 w 或者是 h 开头的特殊疑问词，其实它们被称之为了特殊疑问句。故而在疑问句当中有两种疑问句，一种一般，另外一种是特殊，所以咱们把第二种叫做特殊选择疑问句了。所以它的构成特别简单，在特殊疑问句后边加上了一个选择 A or B。 所以这是我们今天要求大家掌握到的一个小语法现象，是不是 so easy 啊？其实大家只要在1到48课的最后部分掌握了由 do 和 does 引导的这种简单的疑问句，我觉得这块内容就可以过掉了，因为它无非就后面加了个选项 A or B， 仅此而已了。所以在这个当中一般选择疑问句和特殊疑问句就是我们今天要求大家掌握的疑问句当中的另外一大类选择疑问句了。好了，我们来看看这个部分当中快速自己演练一下 What does he like? And what doesn't he like? What does he like 表示他会喜欢什么？ What doesn't he like 表示他不会喜欢什么？ For monkeys, what do you think he like? 你觉得他会喜欢什么呢？ Does he like cabbages? No, of course. Does he like grapes?Or we say, does he like beef or lamb? And so on. 第一小部分大家可以自行的在我们的课下的时候来进行练习。记住要用至少 A or B 来进行。我们可以说 What does he like? Does he like cabbage or pears? 或者我们可以问 Does he like peaches or bananas? 仅此而已。
And that's the lion. What does he like? 你觉得狮子会选什么呢？ What does he like? Does he like oranges or beef? 或者说 Does he like steak or pears? And so on. 所以这个部分大家课下的时候利用这个小图片OK, 打开本图文拍下来自行呢就在家中练习这个 A or B 的小练习。好那么我们课上呢就不耽误这么时间快来看一下我们课上给大家进行的这个题目练兵吧。那今天给大家准备一个小题目看大家能否过关呢我们先给第一种进行吧。Make sentences, 首先先就第一个基础题拿来造句子。这个句子呢就是我们新一当中跟我们新一课文50课相匹配的练习先练基础句型我们看 example 这么说的 Does Kenny like potatoes? 括号里边要求用什么呀 Not tomatoes 所以我们就说了 Yes she does She likes potatoes but she doesn't like tomatoes 所以要求用括号里面这个 not 来表达否定句就可以了所以咱们第一步先回答是的他喜欢前面这个但他不喜欢后面这个各位看懂了吗？来，30秒时间，大家自己思路走一下。Does Penny like potatoes? 括号里面是 not tomatoes。那么要求大家回答就是，是的，他喜欢前面这个，喜欢后面这个。那么诸如此类，我们练习一下 one and two。快速准备出一张纸和笔来。好了，那么学习楚帅的课程当中，我们在课上同时，大家最好拿出一个小的本子来，因为我们课上就有很多地方需要各位跟楚帅一起配合，包括记笔记啊，包括做练习题，所以你现在要赶紧准备纸和笔，下面我就不说了哈。好了，老规矩，楚帅的课上讲课时候有个规矩就是，那我在上课时候会答时间，大家要 pause 来暂停楚帅这个视频，我说暂停几分钟，你就暂停几分钟，然后做完题之后再来看我下边讲解，因为我上课时候就会直接说答案的。好了，那么这个题给大家2分钟时间，现在开始暂停视频，15秒之后我就要说答案了，所以大家千万不要在这里不暂停，我就会一直说，然后说答案了啊。好，一定不许作弊啊！计时开始。OK, time's up. 好，听到了，各位同学，一定要是自己做完之后再来看楚帅下边这样讲解，因为我说答案了。好了，我们看第一小题说 ，Does Sam like cabbage? 然后又 not beans， 所以答案非常简单 ，Yes, he likes， 就对了吧 ？Yes, he likes。那么后面说的是 not beans， 所以说 he likes cabbages， but he doesn't like beans， 所以第一答就这样出来了。好，第二题 ，Does Mrs. Y like beans？Not peaches 所以这个非常简单吧首先回答前面 Yes she does 但是它不简单 But she doesn't like peaches 写对了吗这题非常简单吧 OK 好那 1 and 2 3 4 and 5 好吧这个题给大家3分钟时间我依旧是暂停15秒之后来给大家说答案千万要暂停视频自己先来做开始计时好谁到各位选了吗好一定要自己选再来看答案那么第三题 Does Mr. Jones like oranges? That's no 所以这题超简单吧你直接说 no he doesn't 就可以了这题超简单 So Does Elizabeth like pears? 然后 not bananas 这个题非常简单首先先回答前面 Yes she does 因为 Elizabeth 是女名所以后面就是 But she doesn't like bananas 所以第五题说 Does Carol like meat? 那我们先回答 Yeah and no she doesn't 就可以了因为后面就有个 no 就可以了仅此而已OK, 最后呢我们看一下这个 multiple choice, 选择题部分。1, 2, 3, 还是老规矩请各位同学呢在一分钟之内呢两分钟内将 1, 2, 3 的答案快速想出来。我这儿继续呢暂停15秒 ,15 秒之后我就会说答案的所以请各位同学先把视频暂停一下吧。好了计时开始那么 1, which would you like? Lettuce, bubble cabbage. So easy 吧。2, is the woman fabulous thing? 3,Which do you like better? The red one, the white one. Okay. 好 5 seconds. Okay, 差一点。好了，各位同学，我觉得你们应该做完了吧？超简单，是不是？好了，那么 one, two, three 答案应该选什么答案？我觉得特别简单了吧？我揭晓答案了，自己做再来看答案。那么我们今儿讲就是选择疑问句，并且说了选择疑问句就是用一个小词。or 就可以了所以很明显这里面是 lettuce 和 cabbage
啊，选一，当然不是，选择 B 答案喽。第二题说 is the woman fat or thin 呢，又是两个里边，所以答案又是不对的 or。第三题 which you like better， 那么 better 表示哎更好的意思，也是我们说的比较级。那么既然提到了比较级呢，当然就是我们说的什么呀，两者比较，所以又是 red one 还是 white one， 答案选的是 A。 所以这个题超简单，答案全部选的是 or， 你选对了吗？ BBA。 好， 4 and 5， 最后4和5，一分钟快速选择，我还是暂停15秒之后来揭晓答案。 The kid like beef pork 5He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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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pples, but he blah blah like pears. 那么选什么答案呢？OK， 猜不猜？好了，同学，时间到了，我来揭晓答案。第四题，这题稍微有点小难度啊，很明显这后面这一定是 or 了，对不对？那么在 B 和 C 里面，但是我们说 the kid， 那么 the kid 这个词是小孩吧？那这是一个人还是两个人呢？很明显这是一个人，所以我们说其实一个人就代表的是三单咯。所以三单的话，我们应该找动词 like 的助动词应该是 does， 所以答案应该选的是 B。 Does the kid like beef or pork？答案选的是 B 选项。所以第五题说 he 什么 apples but， 那么顺便有一个 but 是在意思转折，所以我们可以说 he like 还是 he likes， 很明显我们会把 A 给排除掉，因为得有三单吧，所以 he likes 后面 but he 依旧是三单呐、啊，所以这里面考的是三单，那么不喜欢的不应该用 doesn't 来进行表达，所以答案只能选 C 咯。所以我们答案选的是 C， he likes apples but he doesn't likePairs， 选对了吗？所以第五题应该算难度较大的一道题了。好了，那这是我们今天49至50课内容就这么多了。那么所以还没有开始学习4996的话，想必看到这儿也有跃跃欲试的感觉了吧？没错，快速加入到暑假的4996课吧。好了，今天我们课程其实非常简单，我们的语法就讲了选择疑问句，所以大家只要搞清楚这个选择疑问句这个 or。这怎么简单了、啊、对不对？同时呢，各位记住我们讲两个区别，一个是一般选择疑问句，一个就是词汇选择疑问句了，这是我们的 grammar 部分。课文特别有意思，我们讲的是 at the butchers， 但在本科当中单词量还是非常大的，所以课下的时候千万别忘记了自行的把我们本科单词消化背出它们。好了，那我们下边节课再见吧，各位同学，拜拜。